异响是骑行中几乎无可回避的问题，虽然它本身并不严重，但它真正出现的时候，多少会对我们的心理造成一些影响，例如会影响我们去运动的积极性，或者在竞赛和训练的过程中影响我们集中精神，从而影响踩踏效率。这些问题出现的时候，对我的心灵真的是造成了极大的伤害，但最后我都一一解决了。本期视频，我将以我的2辆公路车为例子，分享我是如何解决异响的，并且我会使用麦克风，尽我个人所能，尽量保留异响的声音。内容开始前，我们首先要知道异响的位置为什么难以找到。最主要的原因就是空气在不同介质中的传播速度不同，从而会影响我们做出判断。链条正弦波就是个典型的例子，它会使人觉得异响的声音就是从无痛的部分传出来一样。来听一下。实际上，这个声音是不连续的。异响表现为用力踩踏时，在某个角度会发出声音。主要问题是相对便宜的公路车牙盘刚性不足，解决的方式是更换刚性更好的牙盘，便宜点的浩蒙或者起码诺的入门牙盘都可以。当然，如果是太一般的车架的刚性不足，也会导致异响发生。轮组的辐条也是一个会使人误会的问题，它的原因是轮组转动时，由于受到人体的压力，它会产生轻微的形变，如果拉力不够，在辐条交叉处就会因摩擦产生异响。要解决摩擦问题，最经济的办法就是在交叉处上油。这种情况，你听到的异响声音像是源于头管部分，但我没有办法录制声音。那么这个问题如何判断呢？空转轮组没有异响，但骑行的时候会有，或许就是这个原因了。接下来看看蹭碟片的声音，我把它弄蹭，来听听。这个声音应该是比较好判断的，但是我要讲的是解决这个问题的方法。松开刹车固定螺丝，捏紧刹车，再拧紧螺丝就没有问题了。如果还有肉眼可见的间隙不等，那么可以垫一张纸继续上面的动作。当然，你的碟片不能歪。还有提醒一下，碟片不能碰油。曾经有个大姐，她在不该上油的地方上了油，于是就异响。后来她去放坡，然后就没有然后了。接下来看看鸡嘴。异响的声音可能比较接近于摩擦树叶，来听一下。这样录制的声音不太清楚，需要在公路骑行时才有。你只需要拧紧。这个问题可能会使你认为轮胎上的东西和车架摩擦。另外，座管还可能会异响，但一般来说进行清洁即可解决。如果是电子变速，安装前记得要固定电池。我刚开始组装这台车的时候就出现了这个失误，脚踏的异响在拧紧螺丝后还会发生，那么就有可能要进行保养或者更换了。这个问题时常出现在便宜的脚踏中，但也不难判断。链条作为自行车最容易脏的部分，有时间要耐心清理并认真上油，这不仅可以减轻链噪和异响发生的概率，更可以提高传动效率。还有后拨、盘钉、水壶架、腕柱、码表等的螺丝也是异响的原因之一。在骑行过程中，我们一定会遇到这些大大小小的麻烦，就如同我们的生活一定会有困难一样。但当我们去解决这些困难之后，我们将更有能力、更有信心去面对新的未知。骑行也是一样，当我们努力去解决这些异响之后，你将发现你会更享受这项运动，也更容易坚持下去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还不错，别忘了3连以及转发给有需要的朋友。最重要的是点一个大大的关注，这将是我源源不断创造出优秀视频的动力。我们下期再见。